这下完犊子了，咱回不去了。啊，大冰雹。今天带着杨依依、草莓，感受一下新疆这个骑马穿越。我会把这个相关的信息都跟大家讲一下啊。昨天这小家伙就练了1-2个学时。在新疆，其实7、8月份要来这个旅行的话，学骑马其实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啊！你看这个1-2个学时，一个学时就100来块钱，1个小时将近，提供马，然后还有教练教你1-2个学时以后，你就可以穿越，甚至小跑一下，这都脱走了。差不多7、8个学时，可能就大跑就行了。给大家看看我们这个小队，3个家庭，7个人，你们参在1天的时间，连马连吃，走这种户外的非常壮美的这种线路，还能看见雪山，多少钱？1天啊，1个人500多块钱，这就是新疆现在这么一个价格。至于什么感受啊，因为我这刚出来没多久，咱边路上边看伙食怎么样都得看一下，也给你们做一个参考。这是在伊犁地区，现在走这种纯草的路，这其实挺远离聚居区的啊。早晨也是把马拉过来，然后大家才换上马，开始走的，在这休息一会儿，什么都不用带，水人家给准备，吃的刚才讲过了。然后其实如果说之前没有练过，我们这里边就有一个人之前零基础，有一人会带拉着他，就可以过来。哇，不早了！这景色，这还不是最美的地儿。现在这马在这休息，刚才我这个相机上一小铁片掉了，这师傅帮我找出来的。我这个马也是这个师傅。您这个马叫什么名啊？有名吗？拖拉。嘎斯卡。这是我们何教练，这次行程就是他组织的。拖拉，他听话。拖拉，他也能跑。我这马可乖了。他能跑能跳。非常好。这一般是1个小时，然后让他们休息会儿，吃会儿草。啊，对。啊，我们比较心疼马的马是这样。他们咱都就1天不休息。1天不休息啊？咱们嘛就让他休息啊，自己的马嘛爱惜一点。像我们这骑的马都是公马。善马。啊，咱骑的全是善马。什么叫善马？善马是太监。一般马的寿命是几岁啊？30岁。30岁，能骑到他们骑到17、18岁吧。哦，20岁也可以，20岁就相当于60岁，60岁了，老头了。教练让我们是上这个山上可以拍这个旱地拔葱。你看这景色辽阔呀！下边另外一个教练陪一个小孩睡觉，那小孩睡着了。加油，拖拉，加油！这坡度好的好大的，哇 Take me to the ruins, aquifers and springs, baby ferns uncurling, every living thing. Be to me a mother, both hands on the wheel. Show me faded color, fields of chamomile. All at once in a dream, we are together. You could call it a vision or a tether. All at once I can see it put back together. 这都什么经历？都被说透了吧？赶上冰雹还，没事，咱再骑会儿，风一吹，太阳一晒又干了。到地儿了，小拖拉也辛苦了。我们这在这儿吃顿饭，给大家看一下这块伙食怎么样。把这个冰雹捡起来。冰雹画完了是不是？这么大。这来的也快，去的也忒快了啊！这么大。好家伙，太极致的感受。在这儿可以吃点东西。哦，远处正在下雨。
看去人家里边烤火。草莓过来，这人烤火，快！这火也灭了。不过还是暖和的。这是人家的厨房，人家卧室。草莓，过来，你穿我这件衣服吧。给。或者穿这件衣服，穿这黑的吧。这件衣服完全是。可以穿这黑的。走，出去。这出去这颜色啊，未经调色啊。好，暖和一些了吧？还有馕，这是羊肉。羊肉、土豆。又下起来了，那已经被一扫而空了。这烤羊肉，下的鱼烤肉。汤都不浪费。这别说啊，这烤馕蘸汤非常安慰，非常好吃。这底下还有一只小黄黄，土豆好吃吧？零食。哎，谢谢。给。哦，谢谢。你再给人一个，这儿。谢谢。来，谢谢叔叔。走，你给那个烤羊肉串那个大叔一个，还要给咱们领队一个。这下完犊子了，咱回不去了。喝大冰雹。杨一同学，咱们到目的地了。今天被啄成落汤鸡了吧？你那马还算听话吗？它一直吃草。就是下冰雹的时候呢？先跑得特别快，然后停下来吃口草，然后继续跑，然后就跑不动了。我们本来说晚上走那个一招公路，然后去昭苏的。我想了一想，因为下大雨嘛，下冰雹，担心路上它这条路本身就险，可能有泥石流，所以就不去了，又回到城市里伊宁。今天晚上住酒店，怎么样？你这女孩头发长，酒店里洗澡也痛快。收拾东西吧，咱出发。你要拿着鞋吗？拿着呗。要洗啊？嗯。还酸奶也带，新疆酸奶。看房间怎么样？你先拿着这酸奶，我包里有这勺子，喝点儿。可以，空间挺大的。哎爸，为什么别的酒店都是9点、10点早上才结束，这个酒店11点呀？新疆嘛，新疆有时差2-3个小时，所以咱们看，这晚上11点，咱们才到酒店，这外边还有稍微有些亮了，还有它早餐11点结束，相当于内地9点结束。2个拌面，走。爸保证啊，以后绝不会在晚上12点才让你吃饭。你坐这儿吧。把这个拌面面条倒这菜倒这面条里。能吃多少吃多少吧。你是蘑菇拌面，我是过油肉拌面。你知道吗？我今天看咱们视频的朋友说你画画画的可好看了，说你可听话了，说你变化好大。然后最经典的一句是什么吗？说看着你长大的，因为你小时候几年之前，那时候还这么点儿了，还这么大了，越来越懂事。好多人就跟把你当家人一样，都挺好的。你觉得他们好不？为什么好？夸你是不是？确实你不错，今天也很不错，很勇敢啊。就是我做的不太好。一会儿你吃完饭，冲个澡，
因为你这被淋雨了，然后就睡觉。我今儿晚点稍微。好，吃吧。大家让看看我们这晚餐还是挺丰盛的。新疆拌面一绝，也算是很极致的一天了。好没？